重生后，我撕掉了休学申请书，不想为了沈岩成为家庭主妇。得知消息后，他电话联系我，我立即拉黑他到我家门蹲我连夜搬家。后来他妥协让我一起去京都读书，方便我照顾他，我则背着他悄悄填了华南师范大学的志愿。前世的他爱国爱人民，唯独不爱我，今世我只想争取死生不复相见。后来我去西北志愿教书，他作为志愿医生看见我时红了眼眶，抓着我的手死死不放。盛明阳，这次不要再跑了。在老师快要签上名字的那一刻，我果断将申请书抢过来撕掉。班主任的脸上闪过一丝愠怒，你当老师很闲吗？你成绩好非要申请休学，我替你申请了1个月，现在又突然把它撕掉干什么？我垂头诚恳道歉，对不起老师，我不休学了，我要好好学习考师范。这边动静不小，很快吸引了所有老师的围观。你终于想通了？哎呦，那可太好了，期末的奖金我终于有机会拿了。说话的人正是我的数学老师，在高3年级，我的数学一直都是年级第1，我的老师也跟着沾光，可以拿奖金。其他老师也叽叽喳喳附和，是啊，多好的苗子！你之前闹得整个学校都知道你要休学当沈岩的家庭主妇，可把大家愁坏了。在座的老师都对我很好，我能一直名列前茅，少不了他们的栽培。这1个月的闹剧，所有人都在看我热闹。毕竟沈岩聪明漂亮，为人大方，是学校里很多男生的女神。但沈岩对我向来有些冷淡，如果不是因为从小定了娃娃亲，我也难有机会和她亲近。幸好我重生在此刻，我走到老师们面前，朝他们90度鞠躬。从前是我不懂事，但我刚才已经想通了，希望老师们可以不计前嫌。他们满眼欣慰，点点头，温和地表示以后欢迎我随时找他们辅导功课。等我回到教室的位置时，所有人的眼神都落在我身上，就连沈岩难得在我的位置旁边等我。这些年他身体不好，皮肤总是呈现着病态的苍白，他身体瘦弱，扎着马尾端坐在一边的时候显得特别乖巧可爱。饶是活过一辈子的人，再次看见他这样还是忍不住心软。他看见我过来后，直接替我把书放进书包里，我摁住他的手，语气带着一丝遗憾，没申请下来。你先回去吧。沈岩的脸色肉眼可见地冷下来了。怎么可能？你是不是还在生气我今早和江川一起吃早餐的事？我说过了，只是碰巧遇到而已，加上我们都是班委，难免有事需要坐一起商量。同桌听完之后忍不住挪鱼道，你们别在我这秀恩爱了，还有你盛明阳也别不识好歹，沈岩都愿意放下身段哄你了，快答应了赶紧走吧。我依旧平静地摇了摇头，是真的。我将书包从沈岩的手里夺回，直视着他的眼睛，你回去吧，我要好好学习了。沈岩的眼眶开始泛红，他咬着嘴唇，从牙缝里挤出一个字，好。椅子发出刺啦一声，他猛然站起，大步回到自己的位置上。随之，我的脑袋被一本书狠狠砸中。一道女声替沈岩愤愤不平地喊道：“盛明阳，你别太过分。”我揉揉脑袋，装作无事，低垂着头继续解题。反正距离高考不到30天，高考一过，我和他再无任何关系。放学之后，沈岩当着我面上了江川的自行车，我没有理会，只是骑着自己的慢慢跟随在后面。3个人之间保持着一段距离。我和他本来是青梅竹马，两家人都是从村里走出城市打拼，当时关系还算好时，我们就在双方家族的见证下定下了娃娃亲。而等我们长大之后，两家人关系越来越微妙，如今已经是我们住对门的第13年。我能感受到沈岩的家人也不喜欢我，所以他们表面上对我客客气气的，实际上早就带着沈岩去参加各种宴会，认识别的达官子弟。而江川就是他们最满意的那一个。我浑然不知，为了能够全心照顾沈岩，甚至和家里人决裂，因此两人有暧昧拉扯时，沈家父母极力欢迎，不将我放在眼里。上辈子江川甚至公然在我和沈岩的婚礼上抢人，沈家父母当着所有人的面将我拦住，人家江川可是国家科研项目的重要负责人，你一个只会煮饭扫地的拿什么和他比？我们家收留你这么多年，你也该知足了，好好在家带孩子。我的父母也被我这样的行为气得够呛，就你现在的窝囊样，谁看得上你？当初劝你好好学习不听，闹出这个地步活该。我因为太依赖沈家，只能含泪答应。我指望着沈岩能够回头，看到我的辛苦付出，10几年如一日的生活过去，我没等来沈岩的回头，反而因为太操劳而患癌症。一双儿女第一时间竟然是欢呼，太好了，妈妈能和江川叔叔长相厮守了，赶紧签字答应离婚吧，这样你死了也和我们没关系了。就连作为医生的沈岩也默不作声，他们的言行狠狠刺痛我的心。最终我被迫签字答应离婚，被他们合力赶出房门，死在一个大雪夜。思绪回笼，我看见眼前冷着脸的妈妈正在呵斥我，不进门在门口当门神吗？我们家可不要糊涂蛋。闹着要给沈家当家庭主妇这件事，我家也劝了我许久。我抿了抿唇，郑重地宣布：妈，我决定考师范了。妈妈盯我许久，确定我认真之后，立马喜笑颜开，一边笑着拉我，一边大声和爸爸分享这件喜讯。我们家难得吃了一顿欢声笑语不断的晚饭，看着眼前的父母，我大口吃饭，将泪咽下。上辈子我没能好好孝顺他们，这辈子我一定不会再犯这样的错误。半夜，沈岩给我发来消息，你把申请书撕了。很快他又发来一条消息，是物理老师和他说的截图。沈岩物理比我好，老师让他多带带我，顺带和他说了这件事。我很快回复道：对，我想明白了，我爸妈说的对，我还是先把大学考到再说。沈岩却不理解，理直气壮地质问道：我和你家又不缺钱，你这么努力干什么呢？你也好好学习，那谁来照顾我？找江川啊！4个字在聊天框打了又打，最终还是没能打出去。江川并不了解沈岩，他天生弱症，需要小心翼翼地养好久才能养好。沈家事务繁忙又不愿意请阿姨，我才萌生了给他当全职主妇的想法。既然他都知道了，那就趁早了断吧。我深吸一口气，直接回复道：我们分开吧。随后直接将他拉黑。半小时后，我家的门铃急促地响着，同时伴随着沈岩咳嗽声：盛明阳，你给我开门。我将被子盖过头顶，装作没听见。最后还是我的爸妈听见铃声后匆匆开门。沈岩焦急的声音被放大：盛明阳呢？他怕不是被我气疯了，声音都比以前大了不少。说着说着，他的脚步越来越近，我听见妈妈及时将他拦截，小声的不知道说着什么。过了一会，沈岩终于离开。又过了一会，妈妈敲开我的房门：
他语气柔和地问道：“乖仔，既然你和他都断了，我们也想把想了好久的搬家事宜提上日程。”我连忙起身，连连点头：“那可太好了。”第二天，爸妈替我申请了休假，沈岩在我家门口蹲不到，我就自己独自上学。过了几天，我才回去上学。再次见到沈岩时，他脸色似乎更加苍白。26度的天，依旧穿着校服外套，他神色不悦，堵住我回座位的路，电话拉黑。搬家，你就这么不想娶我？周围人打量的目光探了过来，沈岩似乎觉察到自己有些冲动了，拉着我的手往外走，我们去外面说。等到了一块空地后，我将他的手甩开，有什么赶紧说吧，别耽误我学习。他从怀里掏出一份有些凉意的早餐递给我，这是他惯用的哄人方式。从前只要他勾勾手，我就会屁颠颠的哄好自己，只因为我喜欢他，不管他做什么，在我这里都是美好的存在。但经历过上辈子的痛，我对他的感情早已流失大半。我没有接过他的早餐，冷淡的开口：“我吃过了，这份早餐你还是留给想吃的人吧。”沈岩有些讶异，随后皱眉看向我：“你最近究竟发什么疯？我和江川清清楚楚，我和他不过是在双方家长的带领下出去玩过几次，你至于醋到现在？更何况我们都没有单独相处过。”我挑挑眉，有些意外，原来他们不止当着我的面就拉拉扯扯，甚至私底下已经出去玩过了。就算这几回没有单独相处过又怎么样？所有人都有这个心思。按照上一世的进度，江川会考进他对面的大学，他们到最后还是会纠纠缠缠。想到最后一世死去的场景，我叹息一声，这样的日子我不想再过了。见我不吭声，沈岩像是做出了巨大的妥协，但语气依旧居高临下。行了，我允许你去考大学，你和我一起去京都念书，这样方便照顾我。说的真像施舍。他顿了顿，继续开口：我和江川不过是因为利益才走到一起，到最后我嫁的人还是你。作为一个男人，你就别乱吃醋了，心胸放宽。他还想继续说，我却直接开口打断了他。知道了。我终于抬眼紧紧盯着他的眼睛，生怕他看出来我在撒谎。之后填志愿的时候，我会填京都的学校的。闻言，沈岩终于松了一口气，早这样不就好了，害我折腾这么久。早上的风有点大，吹得沈岩又开始猛烈的咳嗽。他静静站在那里，等我下一步动作。我熟练的将替他挡风，手抚过他的后背，帮他顺气。他的脸色彻底恢复如常，甚至有些小得意。我忍住大步离开的冲动，陪着他慢慢走回课室。回到座位上，我开始努力复习。我如今的分数考华南师范还有点距离，但只要考上，我和他从此一个北一个南，这辈子都不会再见面。放学，江川又来接沈岩。沈岩被老师喊去办公室，还没下课。江川看见我之后，故意挡住我的去路。听说你不当全职主夫，要和妍妍一起考大学。我站定脚步，冷冷地问他：你有什么事吗？江川嗤笑一声，我说你别不知好歹了吧，这些年你家越发不如他家，而且前几天才搬到比较偏远的地方住吧，全心全意照顾他不好吗？我有点不理解他。他得意地继续说道：我可照顾不了他，没了你的照顾他娇娇弱弱的，我们怎么一起玩我都想好了，到时候我和他结婚，我允许你可以陪他照顾他，怎么样？江川笑得挑衅。我没有理会他的挑衅，语气平静的回应：随你，不过我劝你还是学学吧，毕竟我以后不会和他有联系了。江川神情讶异，有些兴奋：你说真的？我微眯着眼盯着他，所以他说这么多不过是想让我生气，逼我离开。我再次开口，一字一顿地说：如你所愿。路过的一个同学似乎看不下去了，仗义的出声：我说你能不能要点脸？整个学校谁不知道他们现在是一对，未来也是啊，你现在上赶着挑衅也改变不了他们定下娃娃亲事实。盛明阳，你骂不过就打回去啊！江川上下打量了那同学一眼，恼羞成怒地吼道：关你什么事？我和沈岩才是天生一对，今天我来接他就是去商量订婚的事情，什么娃娃亲那都是旧时代的东西了，这一辈子两个人进度提前了，或者说上辈子也是这样，在我傻傻的以为沈岩爱我的时候，他早就背着我和江川订婚了。同学还想开口，被我拦住：谢谢你替我发言，但江川说的对，娃娃亲的确是旧时代的东西了，所以你和沈岩今晚去干嘛与我无关，我尊重祝福你们。身后忽然传来一道愠怒的声音：盛明阳，你在胡说八道什么？江川见到沈岩之后双眼发亮，小跑过去将他搂在怀里，抬眼看向我时微微抬头，满眼挑衅。沈岩没有挣扎，只是死死盯着我，我真的是给你脸了，一而再再而三无理取闹，既然你不承认，行，今天开始我们取消婚约。我昂起胸膛，差点没压住嘴角的笑意。好，沈岩大小姐最好一言九鼎。沈岩的眼眶刹那间通红，他深吸一口气后开始猛烈咳嗽。江川单手搂得更紧，带着他赶紧上车。路过我身边时还想故意撞我，你可别后悔，到时候来一哭二闹三上吊。我侧身躲过，头也不回的大步离开。我落得一身轻松，回家吃完饭后就开始复习，距离高考只剩下20天。入夜，我累得准备睡觉时，无意翻开朋友圈，一直没发过朋友圈的沈岩难得发了一条，是他和江川站在同一场宴会上，两人都穿着蓝色系的礼服，举杯交错的同时被人拍下，看背影真是好般配。我没理，关掉手机，关灯入眠。直到第二天，我收到一条干巴巴的消息，消息来自沈岩，你别多想，是我家人替我发的，很拙劣的借口。我依旧没理。第二天在教室走廊和沈岩碰见后，我也只是侧身躲过，余光里却看见他蹲在原地死死盯着我。他的朋友圈更新的越来越频繁，和江川的关系越来越亲密，有同学甚至忍不住问我，江川是不是真的要和沈岩订婚？我耸了耸肩，不置可否的回答，应该吧，他们看起来就挺般配。也有人乘机落井下石，盛明阳你真的是舔到最后一无所有啊，活该沈岩不要你。我没有搭理，就这样持续到了高考完毕。沈家人担心自己在老家的口碑不好，让我一个人回去解了所谓的娃娃亲。江川知道后得意洋洋地嘲讽道，果然封建留下的旧东西就该狠狠抛弃，不然这样拉拉扯扯的麻烦死了。不过看在你对沈岩之前还算不错的份上，我可以邀请你来参加我们的订婚宴。我点点头，平静地表示知道了，随后带着沈家给的信物和我家的信物踏上了回乡的路。
我们的老家虽然偏僻，但也是个大家族。解掉娃娃亲这件事还是引起了很大的轰动。我耐心地和他们解释着，这个时代已经是新时代，娃娃亲已经不能作数，我们新青年也该自由恋爱。两边人长叹一声，最后还是和平收场。等待高考出分的日子，我一直在家里待着。上辈子没怎么孝顺过父母，这辈子怎么也得好好补偿回来。可说好要订婚的沈岩、江川却迟迟不见动静。一次偶然出门买菜，我在路上撞见了沈岩，他见到我之后大步走了过来，死死抓着我的手。为什么高考都结束了，你都不愿意哄一下我？我们可是有娃娃亲，你以为一直躲着我就能逃避事实吗？我有些莫名，沈家让我退婚这件事，沈岩不知道吗？我没有开口解释，只是平静地陈述道：你和江川感情不是挺好的吗？他还邀请我去你们的订婚宴来着。沈岩的眼眶一下发红，死死盯着我。你怎么没想过来抢婚？我不想和他订婚，不想和他在一起。我那天说取消婚约都是气话，你怎么就是听不明白？我当然明白，只是揣着聪明装糊涂罢了。我见过你真正喜欢一个人的样子，上一世的你爱江川爱得够深，哪怕他只是随口夸了一句某家绝版的领带夹很好看，你都会记住，然后想尽办法买下来送给他。而我的生日呢？我哪怕当天告诉你订了哪家餐厅庆祝，你也会忘记，事后也只有一句淡淡的道歉。我没接话。江川不管是样貌还是身份都和你很匹配，甚至未来对你家商业上还有帮助，你还有什么不知足的？沈岩越发委屈，可我不喜欢他。我本来想接受和他商业联姻的事实，可我发现我不行。我喜欢的人还是你，为什么现在的你一点醋意都没有？你怎么这么平静？因为我不想喜欢你了，这辈子没了你的牵绊，我有了更加广阔的天地。我发现你的喜欢太轻，不足以让我放弃一切。沈岩的声音带着哭腔，继续说道：我们说好一起去京都读书的，你不能不要我。他的声音渐渐弱了下去，我以后不会说气话了。我看着他眼底的泪水，伸手轻轻帮他擦拭，语气轻柔的应道：好。沈岩的嘴角止不住上扬，主动抱住我，一阵车声呼啸而来。我看见江川从后门下车，他手里还拿着一件女士外套，看着我们。妍妍怀中的沈岩一瞬间僵硬，很快从我怀里挣脱。你怎么来了？江川微笑着走过来，将外套披在他身上。我见你出门的时候匆匆忙忙的，怕你着凉，就顺着你的踪迹找来了。他落落大方，不动声色将我和沈岩隔开。看着他这样，我忍不住感叹一句手段高明，怪不得沈岩会怎么喜欢他。毕竟人家哪怕吃醋处理情敌都是不动声色的，哪里像我只会无理取闹。而我也从缝隙中看见沈岩朝他扬起笑容，眼神没有丝毫的厌恶。我知道他就是这样一点点沦陷的。在高考成绩出来前，沈岩经常跑来找我，我和他家相隔较远，但不管天气如何，每天10点我总能透过窗户看见他在楼下等我。只要我下去，他就会将带的零食硬塞我怀里，随后带着我到处吃喝玩乐。他的脾气越来越好，对我也不像从前那样冷淡。但每次快结束他想抱抱我的时候，江川就会出现，他总是微笑着解释，说他只是来接沈岩回家而已。我没有任何理由拒绝，果然松手，只有沈岩满脸不情愿，但他也没有对江川说过任何重话。次数一多，就连妈妈也忍不住关切地问我，沈岩他怎么老是来找你，要不要妈妈帮你赶人？我摇摇头，轻声回绝了，不过是当做朋友相处而已。毕竟沈岩摇摆不定，我也乐得收点好处，多好。但第二天沈岩没有出现，我看见江川发的朋友圈，原来他们两人独自去了外地旅游。沈岩连忙向我解释，本来应该是两家人一起的，没想到父母辈都没来。我只是淡淡的回复道，祝你玩得开心。过了几天，当两人回家时，沈岩因为生病没来，而江川来了。他见到我之后，得意洋洋地宣告，就算他天天来找你又怎么样？有我们父母在，你们这辈子都不可能成真。我劝你趁早死心，别想着和他一起去京都读书了，去了也没用。我直接打断了他，我不去京都，你放心好了。江川有些意外，真的假的？我点了点头，一字一句地强调，我可以很认真地告诉你，我不会去京都读书，更不会和他在一起。沈岩这种人他就是这样，你越推开他就越要黏着你，与其一直躲着他，我不如骗骗他好了。况且你不也知道吗？不然他怎么还不知道娃娃亲取消的事实？江川一噎，张口没有反驳。我看着他错愕的表情，继续说道，那就将这个秘密一直保持下去好了，直到我去读书的那天。江川冷哼一声，满脸不信的警告，你最好是真的，不然我不会放过你。很快成绩出来了，我看见自己远超于华南师范往年的录取成绩，狠狠地松了一口气，就连爸妈也抱住我欢呼，儿子，我就知道你可以。班主任很快发来消息喊我回学校填志愿，我一下楼就看见沈岩依靠在一辆车边，旁边还站着沈川。他看见我之后连忙摆手让我上车，上车之后他就忍不住开始和我聊天，看起来很兴奋，一直讲着去京都之后的生活，看得出来他很满意自己的成绩。这一切都落在坐在副驾驶位的江川眼底，我无意间望过去，只看见他的眸色深沉，明晃晃的嫉妒。到了学校后，他走到我身边，低声警告道，记住你自己的话，他的担心太多余。我背着沈岩很快就填好了志愿，在他凑过来想看的时候，我已经填完将页面关闭。我怕他纠缠，立即解释道，手滑。沈岩没有怀疑我，江川却在旁边看得清清楚楚，微不可察间，他才松了一口气。眼下等录取通知书就好了。收到录取通知书后，我连夜踏上了前往华南师范的路程。除了父母谁也不知道，爸妈在电话里告诉我，沈岩在楼下等了我2天，没等到自己就一层层敲门找到了我们家。爸妈只告诉他我已经去读书了，沈岩却说什么也不信我会丢下他，他哭着求爸妈告诉他我的去向。幸好他们一句话都没说，最后还是江川把人带走了。华南和内陆不一样，我刚来时有些不太适应，动不动就喉咙痛。趁着还没开学，我一边打工一边游山玩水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我已经适应了这里的一切。等到了开学，
我已经可以熟练和同学老师拉近关系。大学3年匆匆而过，等到大4实习，大家都带着编制选择去大城市教书时，我义无反顾选择了去西北偏远地区志愿教书。重来一世，我对名利已经不重要了，我更希望可以帮助更多的孩子走出大山。去西北的路多有坎坷，只是我没想到沈岩也在其中。她一个富家大小姐，竟然也愿意进山做志愿。我们都在一个村里统一住宿，而江川则帮着她将行李一件件搬下来。江川见到我时，顿时愣住：“盛明阳，你居然在这！”沈岩听见之后，立即探出头来：“明阳。”确认是我之后，他跳下车朝我飞奔而来。我猛地向后大退一步，语气疏离：“沈小姐，请你自重。”沈岩见自己扑了个空，眼尾猩红，他的声音带着一丝颤抖：“整整4年了，我一直都找不到你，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想你？”我朝着他身后看过去，你的未婚夫还在呢。被提到的江川脸色划过一抹尴尬，而沈岩脸色瞬间冷了下来。我不想知道他们之间的纠葛，抬脚就想离开。沈岩反应过来想要追上我，却不小心跌倒在地。明阳，你不能就这么走了，至少给我一个解释的机会。沈岩的声音极大，一下吸引了来来往往的人们。我不愿意多生是非，只好压低声音说道：“待会吃饭再聊。”晚饭时间，我找了一个没什么人的地方吃饭。我和他面对面坐着，一时间竟然无言。我认认真真看着他，看得出来他的脸色比从前差了很多，但现在的他剪掉了自己向来爱惜的长发，肤色也健康许多。我静静等着他开口。沈岩局促地搓着手，过了很久才小声问道：“这些年你去哪里读书了？”当年找不到你之后，我去你家门口蹲你爸妈好久，他们怎么也不肯告诉我，但我没有办法了，只能一个一个地方找你。中国太大了，我怎么也找不到。为什么你们都不和我说娃娃亲取消了？为什么你不愿意告诉我你不想和我去京都读书？你不来也没关系啊，我可以跟着你走的。沈岩的问题一箩筐，说着说着，他越发委屈，紧抿着嘴唇看向我。我平静地告诉他，我去了南方读师范，4年的时间，我游过大好河山，在学校也拿了很好的成绩，来这边也是只想报效祖国。这些年没了你，我过得很好。刹那间，沈岩的眼泪落了下来。那4年，你都没有想过我吗？我想也没想，飞速回答道：“没有。”上辈子的自己自从高中休学之后，整个世界只剩下沈岩。后来多了孩子之后，就围着他和孩子们转。所以外面的世界发展成什么样都不知道，而沈岩越飞越高，最后已然成为医学界某个领域的泰斗。最后的事实证明，依赖别人的人，不管做到什么地步，家人都不会尊重你，而不像这辈子，我哪怕还没什么大成就，但至少有人会尊敬的喊我一声老师。沈岩哭了，他越哭越大声，哭到最后一直在抽噎。他抽泣着说，他最后悔的事情是在每个见到我的时刻没有紧紧抓住我，以至于让我在外面飞了4年，最后不爱他了。这番话，他无疑还是没把我当人看。4年了，还是没学会尊重人。我冷下脸，不想再听他这些自私的话。沈岩猛地站起来拦住我的去路，一脸认真的宣告：“不管你怎么想，我会追求你，直到你看到我认真。你不爱我没关系，我爱你就行了，随你。”我冷冷丢下2个字，侧身离开。我回到宿舍准备备课，这些孩子落下的功课太多，哪怕是所谓的6年级基础也很差，不如城里孩子的1年级。夜深之后，我点了一盏蜡烛继续奋战，感觉到自己越来越热之后，我抬头发现自己的门口燃起了熊熊大火。我猛然站起，对着外面大吼：“着火了！”说完，我立马想要开窗破门而入，却被封得死死的，一看就是有人故意而为之。我只能不断拍门，寄托于附近的人能听见。来人，没人听见。这个宿舍基本没有隔音效果，怎么会一个人都没有？眼见着火势蔓延，我深吸一口气，决定破门而出。我用力一撞，砰的一声巨响传来，门也被堵住了。就在我灰心之际，沈岩的声音从不远处传来：“明阳。”话音刚落，我听见了许许多多的脚步声，所有人都让我撑住。被救出来后，沈岩抓着我往他的房间冲，也不知道是不是我被困得太久有点晕，还是他的力气真的变大了，一时间我竟然挣脱不开。沈岩将我上上下下检查一遍，确认我真的没事之后，才松了一口气。这件事惊动了村长，仅仅是1天的时间，他们就找到了凶手。我没想到竟然是江川，因为故意杀人未遂，他被人暂时捆住，派人连夜看守。等过了几天送去镇上，我特地去找了他。他这些天过得不好，向来风度翩翩的他有些狼狈。我想不到他害我的理由。他见到我之后，立刻止不住的挣扎，嘴里哪怕塞着布条都在呜咽，仿佛在质问：为什么你没死？为什么你还要出现在沈岩面前？江川似乎有些疯了，门口的保安警惕的往里面看了好几眼。我示意他们没事后，才勉强放手。江川的眼眶通红，我将他嘴里的布条扯下，他却忽然冷静了。他告诉了我这4年来发生的事情。沈岩得知我不见之后，除去上学的时间外，一直在找我。他翻遍了北方所有的城市，直到暑假，他也去过我家门口等着，甚至他给好多人送礼，说只要见到我都可以联系他。为了找到我，他晒黑了许多。反观江川，沈岩对他越来越冷漠。江川哪里受到过这样的委屈呢？毕竟在高中时，沈岩对他的偏爱，连我都察觉到了。4年以来，江川学着我从前的样子照顾沈岩。他租了沈岩在校外的隔壁房间，只为了每天让沈岩过得更健康点。但沈岩每次都是冷漠地带走，剩余的时间不愿意和他说话。我忍不住笑出声。江川的现在不就是上辈子的我吗？江川依旧自顾自地说着。直到大学第2年，沈岩因为太想念我在家喝得酩酊大醉，他起了贪念，等沈岩醒来时，直接给了他一巴掌。2家人知道后，强行让他们结婚。沈岩说什么也不愿意，闹着要等我。但沈家父母认为，既然已经到了这个地步，不如先结婚，万一有了孩子，还能让孩子合法。最后，沈岩消沉了1个星期，终于开口答应了这件事。而江川为了沈岩越做越多，逐渐活成了我上辈子的样子。自此，怨偶天成。我有些哑然，沈岩和江川竟然结婚了，但也在自己的意料之中。我还是开口问道：“那你为什么还要想杀我？”江川的情绪更加激动了，他嘶吼着：“都是因为你出现，为什么你要来这里教书？沈岩都快接受我了，就是因为你，一切都功亏一篑，我恨你。我想不明白，我到底哪里比不上你？论家世论样貌，我那样差，可他就是喜欢你。”
我听着他不断的嘶吼发泄，直到他精疲力尽，喘着粗气，才语气淡淡的开口：因为你只为他转，没有了自我，一个没有自我的人，不管到哪里都不会被人珍惜的。第二天，江川就被村里捆去了警察局坐牢，因为这个事情，他的学校直接取消了他的学历，终身不录用。沈岩也说要和他离婚。而后，因为村里小孩爆发了一场传染病，他开始忙得脚不沾地。因为太忙，他甚至没空来找我，我们就像曾经认识过的陌生人。但他实在太累时，半夜总会跑到我的房间门口睡觉，似乎想要寻求一丝慰藉。我只能假装不知道，因为这里医疗设施落后，所以一场病拖了3个月才勉强结束。挺好的，他负责救命，我负责教书。论对国家人民面前，我们都对得起所有人。但我没想到，他会被一个家长带头打中头部。那人一边打一边怒吼：什么救命？我看你就是害人！一群人义愤填膺，叫嚣着让沈岩赔他们孩子的命。我冲上前想要救他，可这些人杀红眼了，却不管不顾。有人挥舞着木棍吼道：盛老师，你这么护着他，别怪我们也不客气了。另一个人恶狠狠地附和：说不定是一对奸夫淫妇呢。一道道棍子落在我和沈岩身上，不知道过了多久，我被几个人拉了起来。我摇摇头，示意自己没事，回头看沈岩，他却陷入了昏迷。有人和我说，沈岩救的一个孩子回到家后，忽然上吐下泻，甚至头昏眼花，最后不知道怎么的去世了。这些家长直接认定孩子是沈岩杀的，其实不是的。是他们没有按照医嘱，导致孩子吃了不该吃的东西，这才不幸离世的。我有些哑然，沈岩被连夜送去了镇上的医院，只是他被打得太重，加上天生弱症，眼下陷入了深度昏迷，只能连夜送回京都。我带着他回到京都的医院，沈家的父母知道赶来，直接哭昏头。他们好像没认出我来，只能连连点头感谢。我没有告诉他们我的名字。最后，他们去缴费时，沈岩醒过来，微微睁开双眼，他虚弱地抓着我的手，声音颤抖着开口：虽然昏迷了，但我都听得见。他眼角滑落一滴泪水，谢谢你。我只说一切都是我应该做的。等他的父母回来后，我连忙离开。后来听说他没撑住，悄然离世，而我还在做志愿教师。听到这里，唯有一声叹息，一切随风吧。